12月25日晚，浙江卫视全新音乐节目《闪光的乐队》迎来首播，27位音乐人相聚，他们将用3个月的时间，与其他音乐人组成乐队的形式，共同演唱经典歌曲。经过多轮公演舞台，最终会组成一支闪光的乐队。很多网友认为，萧敬腾会选择刚刚与另一档节目《我们的歌》中合作的张碧晨，就连张碧晨本人也充满了信心。但最终，萧敬腾却没有选择张碧晨，而是选择了胡雨桐，遭到了拒绝。遭到拒绝后，无法再次选人。在队长选人结束后，张碧晨提议与萧敬腾组队，但萧敬腾各种原因导致失去了最后3人组合的机会。就在没有组队成功的嘉宾显然尴尬的时刻，张碧晨主动站了出来，他选择成人之美，他让萧敬腾选择自己想要合作的王琳凯，自己选择和周晓鸥合作。而在后面采访中，张碧晨则表示自己和萧敬腾、周晓鸥都很熟悉，而萧敬腾又想选择王琳凯，所以自己选择与周晓鸥合作，成全萧敬腾与王琳凯。在这也可以看出，张碧晨的情商非常高，轻松化解了尴尬场面。如果说张碧晨情商非常高，那么与他一样在中国好声音走出的王靖雯可以说获得了最好的资源。这档节目最大牌是张楚，而张楚却选择了资历最浅的王靖雯一起合作。闪光音乐人们的音乐社交之旅即将开始，王靖雯与张楚的合作能够带来怎样的舞台，还是非常期待。